啊，不就直接复制后面的这个就好了。其实复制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假设复制后面这个，你会发现下面这个储存格直接复制上来，会有一个问题，在2020的地方都 OK，可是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移动到2019的地方，你会发现它2019的地方，哎，奇怪，它就都是2020，所以哦，我原来以为啦，直接复制就 OK，但后来我发现，哎，不行。一定要留下它原来的年，再跟它下面的月跟日串在一起，才会是 OK 的哦。这一点可能要特别小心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还需要什么？把这个底下的两列删除，有没有？删掉，然后这两列把它删掉。对，它跑掉了。好，这两列删掉。可是各位有没有发现哦？如果我这个时候 Ctrl Z 可以，哦，程式就不行了哈。如果我说呢，我现在哈，假如我删除列的话，如果我跑回圈的话哦，回圈的话不就是三四，然后再来下一个五，再来就六七，再来就九十，对不对哈？可是哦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这样子删除的话，它会有个问题，它的什么呢？本来你应该三四，然后再六七，对不对？可是因为你删掉了三四之后啊，你之后如果要删六七的话，会有个问题，六七。你会删错，有没有？意思就是说，哈，如果你删除列的话，你变成你那个 i 的数字哦，你要不断的再去变更。如果你删掉两个，你就要减，再把它怎么，再把它减掉两个。所以哈，为了这个问题哦，所以说我刚开始是不是非常头痛？哇，一下就要那个跑那回去，然后一下要删几个，我要去减几个。后来我发现一个方法之后，后面那个问题就不发生。什么问题？我不要从上往下删除嘛，我从下面往上删不就好了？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我现在哦跑一个反向回圈哦，回圈我现在不要从我们原来都是从上往下嘛，那现在我把它颠倒，从5410开始一直往上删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我删掉这两个之后有没有？删掉了。它上面这两个会不会变动？不会变动嘛？有没有继续删？上面会不会变动？不会嘛？对不对哈？所以呢，如果你反向删除的话，并不会影响你后面要删除的资料，所以你就不需要特别去怎么样去变动你的规则。所以呢，如果我要删除两个的话，程式很简单。再来的话呢，输入一个叫删除列，Enter 一下，OK 哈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要把那个原来的方向变更的话，你可以拿这个好复制过来啊。特别说颠倒的话，记得哦，本来是 for i 等于哪一个到哪一个，你把它颠倒了，把这一个哦最下面一列回来的话，应该是5410到哪一列？特别说三的话，记得哦，不能三到二哦。你如果三到二的话会怎样？我要三二，然后二跟一，那把这两列删掉，那不对啊。特别注意哦，记得应该删到哪一列，删到四就好了，因为它还要四跟它的下一列哦。所以程式的话呢，记得哦，for i 等于最下面一列到第四列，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好，打一个 Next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可是问题哦，如果你现在一直往下删的话啊，它就一直删除啊，那请特别注意哦。如果你希望是每三个删一个的话，因为我现在的逻辑这样啊，我先删这两个，一次删两列，然后呢再跳三个，就是5410，再减掉三，就是跳到这里，再把这两个删除，再减掉三，再把这两个删除。那我可以怎么写哦？特别注意哦，这个程式的话，你可以哈。在后面哦，记得再空一格加一个 step，step 是间隔多少个？OK，间隔负三，也就是说呢，哈，我从这边5410下一个的话就是5407，再下一个5404，好，这样 OK 了。再来的话，我可以输入什么？我要删除目前这一列，那你就给一个 i 就可以了，后面就要点 delete。但是我现在删这一列的话，哈，我还要删哪一列？还它的下一列的话呢？那就把这一列哈，再把它复制一个。然后后面的话，它的下一列的话，那你就把 i 怎么减一就可以了。
意思就是说，我删的是现在这个的话是指的是这一列，5410这一列，然后删完之后的话，再帮我减一，就是5410，然后再间隔3的话呢，那就把这一列跟这一列这两列删掉，这一列这两列删掉，有没有？以此类推。跟各位讲一下。其实说真的，当然你也想说，老师干嘛写两行？可不可以把它写同一？其实我也在找说有什么方法可以把它写同一行啊。只是说目前看起来好像这一个 rose 的这个物件哈，等下我写错 ，rose 应该加 s， 好，这边少一个 s，rose 物件哈 ，rose，OK， 那目前好像没有看到，如果你们找找看有没有什么更简洁的写法啊，可以再告诉我一下。那我把它执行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它按 F8。 它会先删掉这一列，有没有？5410，然后再5409，有没有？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就5在 step 3嘛，所以在5407，5406，OK， 5407，5406，然后在5404，5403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它一直往上删，那它有个缺点哦，就是删除的效率有点慢了，OK 哈，你们再看看看有没有什么更快的方法来把它执行。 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会相对的会跑的相对会比较久一点点，因为它总共应该要删掉几千列吧，不过虽然久了，但我想应该也不至于太久。OK 大概就一两秒钟的时间就把需要删除的部分呢把它删光光了。那后面的话呢，当然已经很接近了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呢，2020的，然后20。 2019，这个 OK 有没有？因为之前的那个版本不 OK， 再来最后剩下一个地方就是大乐透这个号码哈，它是放在一个储存格里面，可是问题来了，将来我要统计用康衣服的话，如果你把它放同一个储存格就不 OK， 所以我怎么做？要不我的想法这样啊，这边第一栏哈，这边先输入1到6，有没有？ 然后把这边以下的资料帮我剖到这边来。那以前的做法是啊，可能你就是要自己这样手动复制贴，或者你比较聪明的，还有一个方法，你可以把游标放 B2，Ctrl Shift 向下。用什么？资料里面有个资料剖析。资料剖析的话，可以用什么分隔符号？因为它逗点。逗点的话就是什么？逗点这个。好，然后下一步，那。 最后的目标储存格你就指向什么？第二就可以了，按个完成。有没有发现？全部帮你剖开。最后你再把这个给删除掉，这样子就大功告成了。不过后面当然我刚刚是用什么？用那个资料里面的资料剖析哦 ，OK。 可是如果说当然呢，已经程式已经写一半了。 那你如果剩下的动作都用滑鼠键盘来玩，感觉好像缺了某个动作，所以要不就是你把刚刚的资料剖析录制成句集，放在程式里面；要不的话呢，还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，我这边后面有讲到，就是你可以用什么，用叫做所谓的 Sprint 的这个方法 ，Sprint 的话就是有点像是资料剖析啦。那只要把储存格给他，然后后面的话跟他讲用哪一个当符号。 他就帮你把它切开来，前面你就跟他讲说放在哪一个 range 哪一个范围，他就帮你把切开来的6个号码放在那个范围里面了，最后就删除你要的那个栏，然后呢就把 auto fit 就自动调栏宽，最后呢你可以把程式全部集中在一起执行之后的话，那就会是最后的结果了。OK 哈，所以请各位也试一下吧，最后我把这个结果给 run 一下，因为基本上。 那之后用 call 的方法 ，call 批次下载，然后一个一个的全部执行的话，它就会在大概几秒钟之后就会把所有的事情分别就做完了，包含就下载61页，删除重复的日期列，然后呢把日期复制上去，并且删除重复列，并且呢增加什么呢6个号码，并且把这个。 剖开来放过来，并且把多余的栏删除。OK 哈，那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。那因为今天时间最后时间比较赶一些些，所以呢剩下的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回去可以再练习看看。下一个礼拜的话。
也许我们再把那个剩下来的部分哦，再把它做个 ending 哦啊，这个地方如果做完呢，我们基本上哈就可以知道说，大乐透历史资料里面呢，哪一些号码哈是开出来的几率最高 ？OK， 而且这个历史资料应该是精确的，没有问题啊。甚至啊，如果你这个地方假如你做完哦，觉得意犹未尽哦，甚至你可以把那个乐透彩上面的。像威力彩哦，之前最高奖金上看13亿啊，哦或者什么大福彩啦、三星彩一堆彩啊，你也可以试着练习看看哦。OK， 那今天的话，我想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哈、哦。那，还是说，因为今天这个题目我们还没有完全讲完哦，那你们这个练习也许先不要交好了哦，我就先等于下个礼拜。做完再教好了 ，OK 哈、哦。